元宝，元宝，元宝，大事不好了！还能有什么事儿比我现在还糟的？姑父给你找萧树先生了。什么？太乙仙人乃是修者中的得道高人，已经多年不问世事，可我真没想到他还有一真传弟子，而且年纪轻轻，相貌堂堂，真是可喜可贺呀！那是，不是我吹牛。 我家公子才高八斗，学富五车，令千金能得到他的教导，简直就是天大的荣幸。那公子，小女就劳烦你了。长月公子，长月公子，你先随我门下弟子去见小女，我随后就到。请便。二公子，这边请。 身份已经确定，这位公子的确是太乙仙人的徒弟，不曾作假。堂堂岐山门大小姐，居然住在这种荒山野岭。这岐山门大小姐真是太惨了。 居然住在这种山野草地，真是令人举一把同情泪啊！先生，你们怎么不走啊？前面马上到了。殿下，你说我们这也太倒霉了。 连齐元宝的人都没见到，就被他给正着了。我看啊，我们还是冲出去和他们拼了算了。嗯，也行。你先。殿下说笑了，还不至于，还不至于。殿下，您要时刻谨记姑姑下山时对你的叮嘱。我们呀，稳住些，别惹事儿啊。 师父，那是天师兄养的灵虫，私自跑出来了，真是丢人现眼。还不带下去？是。萌萌，好了，天师兄，这么多人看着呢。师兄，我们走吧，走吧，走走走走走。萌萌，公子，刚才惊扰到你，还请见谅。无碍。那公子，请吧。 小小诛邪阵，唬唬我等也就罢了，还想难住我们家殿下？哦，这岐山门景色秀丽，我想到处游览一番，不知方便吗？啊，公子请自便。哎，元宝，还有这个。 趁咱们胃口还好，吃，往死里吃，吃饱了好上路。嗯，上课啊！我爹真对我这么狠？那还能有假？你知道你和那位公子那档子事，简直没眼看。我这，要不。
我们约束约束自己。我爹为了对付我，还真是煞费苦心。不过我被困在这个鬼地方，全都被那个家伙所赐。别再让我见到他，否则见他一次，我打他一次。师妹，先生到了。给先生问好。先生好，先生辛苦了，先生请多指教。先测测你的学习进度。请便。先生让你对诗。出题。黑发不知勤学早。做我先生讨不着好。对的，对的好。不学无术还如此顽劣，真是朽木不可雕也。惨呐，真的是惨。居然有人敢给我们元宝当老师，哼，给我多少钱我都不干。惨，的确是惨，就是不知道这惨的会是谁呀、啊？哦，先生，你看起来脸色不太好呀。等着，哎，这个青釉败火。给先生送过去。嗯。行跪拜礼。我，先生，你这想法倒是挺奇特的，但我。使的什么妖法？奉茶。我？上课。哦，竟有这等事。据弟子们说，小姐此次上课乖巧懂事，还给先生行礼奉茶了呢。呵，这丫头现在终于长大了。古之欲明，明德于天下者，先治其国。欲治其国者，还是歇会儿吧。先齐其家，你都折腾半个时辰了。欲齐其家者，你不累啊？先修其身，还不是你没有解不开这定身咒。先正其心，欲正其心者，先诚其意。欲诚，称尊长，勿呼名。神仙啊。冥顽不灵。神仙师傅，神仙师傅，你看我都定这么久了，我现在有点口渴，你能不能先放我喝口水？师妹，喝水。神仙师傅，你看我这也不方便喝。来，师兄为你喝。啊。
失敬失敬，好说好说好说。今日课程到此结束。先生慢走。